只想要跟我一样。我想跟你一样。你爸，叫你爸不要吹喇叭了。是萨克斯风。廖，不要吹喇叭不？廖，不要吹喇叭。我们要买房子。我可以买房子。哇，买房子，快点买房子。你想换楼下吗？老李说他要搬走。开理发店。小老板，叫我二弟来搬走啊，一帮一饼一饼啦，足足起一杯啦。讨厌呢，你很讨厌呢。不平等是地图，清清楚楚帮我们指出赢的方向。跟强的人在一起就往上爬，你要跟弱的人混，就往下掉。别人的死活跟他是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不要跟他走得太近，关我们屁事。我看着他的背影就知道，失败的人